吃不吃蛋糕？吃不吃？嗯，不吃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嗯，好吃。嗯，你别动。今天真的好开心呐、啊！我以前呢，一直梦想着能有一个王子出现来拯救我，没想到今天真的出现了。我可不是什么王子啊，我只是一只披着王子外衣的青蛙。我之前啊，做过一个梦，梦里面青蛙说他是被诅咒的王子。只有我的吻才能解除魔咒。童浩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在失忆之前，会不会也是个王子呢？那你的吻就是我的解锁密码。